兰屿有一名76岁谢姓男子因慢性肺水肿以及心肌梗塞而经过兰屿卫生所诊断评估后，申请空中医疗后送返台就医，而5号晚间由空勤总队执行紧急医疗空中转诊任务。 兰屿有一名76岁谢姓男子，因为慢性肺水肿以及心肌梗塞，经过兰屿卫生所诊断评估后，申请空中医疗后送返台就医。 空中勤务总队表示，5号晚间6点半接获总队勤务指挥中心电话通知，伤患申请空中医疗后送返台就医。接获总队命令后，立即派遣直升机执行任务，并在晚间7点25分降落兰屿机场，搭载1名伤患以及1名伤患家属。在8点15分抵达台东丰年机场，交由救护人员转送医院实施后续治疗。记者陈燕如兰屿报道。